每一次升级都能解锁新的属性，单宠物能有50多种属性的游戏，你见过吗？这款年度预约榜前3放置冒险手游《仗剑传说》，它在公测3天就获得9.8的高分，从而获得玩家们的一致好评。主打一个休闲放置养成，在这里你可以站在樱花树下邂逅更多宠物，又或者下图探索，增加与宠物的结缘几率。丢出结缘绳及可捕的宠物，培养升级进化。每次升级都会解锁不同的属性，每只宠物进化都会晋升新的形态。任何你想要的宠物都可以在地图中捕捉到，还有丰富的联动奖励等你领取。赶紧带。仗剑传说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
water, earth, wind. Fight. Destroy your enemies in epic battles. Combine the elements and create the most powerful monster. Will you be able to unlock them all? Gather your army of elementals now.